翻完缸后的第54天，我们来看看这个缸到底能产生多少垃圾吧。很多来工作室的朋友呢，看到满满的缸都会说，你玩的这些东西呢，都是勤快人玩的。而我自己感觉呢，我并不是一个勤快的人。就像这口原生缸，自从翻缸之后呢，好像是换过一次水吧，但过滤是一直没有清洗过的。今天没什么事儿，给它洗一洗吧。我用的呢是过滤桶加前置的组合。过滤桶呢，我一般1年也就动个1-2次，主要是清洗前置。而保证前置过滤效果的呢，就是里面的羊绒棉，已经能看到很脏了。取出来之后的确是已经很脏了，但是味道呢并不是很大。总是有朋友会问，他缸里的水质不够清澈，到底该怎么解决？那首先就得看你用的滤材是不是正确。而现在这个年头呢，羊绒棉已经很普及了。作为一种消耗品，大家更关注的是它的性价比。就在半个月之前，接到了一款新品羊绒棉的测试。首先吸引我的是它的价格，9.99一包。购买套装的话，一包也只要9元。只看价格就做推广的话，就显得有些草率了。我需要知道它的具体效果如何。先来看一下它的尺寸吧，在自然展开不做人为抻拉的情况下呢，它的长度达到了2.1米还要多一点。当然我是一点都没抻拉，能看到它还有很多褶皱。它的宽度呢是超过了23厘米，达到了24。自然状态下的厚度呢也是达到了4厘米。收到后的第一时间呢，我就把这个缸的前置给它换上了。直到今天呢，差不多也半个月过去了，我们来看看它的具体拦截效果如何吧。先确认一下缸里的情况吧。从视觉上呢，没有感受到缸里的水质有什么不对的地方，小鱼们的状态也都很正常。那产品的无害化基本可以说明了。再来打开看一下，它拦截杂质的效果呢也是不错的，这才半个月呀。不过中间经历了一次大的水草修剪，可能是把杂质翻起来很多，这也说明了这个效果呢是相当不错的，比较满意。接下来还要对它进行更长时间的测试，看看把它用到毒水会脏成什么程度，能坚持多久。这次呢还要邀请3位朋友跟我一起来测试，大家可以在评论区里踊跃报名，用着好呢给个反馈，用着有问题呢也可以多多提意见。作为一个合格的厂家，多听取大家的建议，积极的去修改，才能把产品做得更好，大家呢也会更支持。打算囤货的朋友呢，可以看一下左下角小黄车，现在有12袋套装，套装的话每袋仅需9元。如果你的鱼缸比较大，或者是底滤缸，完全可以囤起来了。